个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些冰箱上，就是尤其是像这种抽屉型的冰箱哈，就是有很多客人跟我们反映哈，就是冰箱很冷冻的部分，像这种抽屉式的冰箱冷冻的部分哈，在冷冻库的外层的地方，外面的地方，都会有水珠。那通常这些水珠、水滴的现象，就都是冷冻室的温度太冷了，然后它的温度从里头渗透出来外面，然后跟外面的热空气混合到之后，就会在这抽屉的门上面，冷冻库的门上面形成水滴现象。那像这种现象不只是在二手的冰箱上面会发生，在一些新的冰箱上面也或多或少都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出现。那这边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方法，是我自己想出来的啦。那这种方法用了之后，多少都能够改善这个样子的问题。首先就是我们要去买一个这个上网去买就有了像这种这么厚的这种保温隔热保温的那种保温垫它这是有背胶的，它是保温棉应该是这么说啦，那它贴在这个冰箱的内层这个地方，我们现在打开看。我们给它贴在内层的这个地方，那它就能够阻挡一些温度渗透过来到它的表面这个地方，就能够阻挡，这样子贴上去之后，就能够阻挡它那个温度渗透到表面这边，那也就不至于就是在它表面上面形成水凝的现象，比较不容易在它表面上面形成这个水凝的现象。它怎么弄呢？大家看一下就是我们先把它裁这个，这个范围这么大，照这个尺寸这样子把它量好之后，裁一个这么大，然后把它背胶撕开，把它背胶撕开，撕开了之后，然后就照这样子把它贴上去。因为它的这个粘在这个地方它不至于会去影响到它这底下这个篮子的摆放，然后也不至于会去影响到它门的开关，那也能够有效的去阻挡这个温度它渗透到它这个抽屉的表面，所以这是我自己研究出来的啦，也试过不少台也都有这个样子的效果所以推荐给大家，可以去用这种方式来用看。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之前有说到冰箱除臭这个部分冰箱的臭味我也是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然后让我发现到其实有个东西除臭它的效果是真的很不错，大家也可以去试着看看，去买那个漂白水，对，就是一般家用的漂白水，或者是说你如果化工原料行买得到的话，那种工业用的漂白水也都可以，但是买回来之后家用的漂白水应该没有那么强所以说稀释的比例就可以不要用到这么多。但是工业用的漂白水它
较强，它稀释的比例就要稍微多一点，大概1:3，或者是1:5都可以，工业用的啦。那家用的话，大概就是1:1或者是1:2。啊，你如果觉得说怕伤害到冰箱本体的话，你就再稍微把它稀释掉一些没有关系。然后给它喷在那个冰箱的出风口的地方，好，喷在那个冰箱出风口的地方，那冰箱的臭味就会消失掉。但是有1好就没有2好了，嘿啊，它消失了之后，但是它会残留这个漂白水的味道，就是看你能不能接受这个漂白水的味道这样子。那理论上来讲，对我而言呢，我会觉得至少比闻那个冰箱里头的恶臭味还要来得舒服一些，因为毕竟漂白水它能够除臭，然后也能够达到杀菌的效果。哎呀，因为一般我们在消毒的话，其实漂白水都是能够派得上用场的东西所以漂白水可以用。然后还有，假设有一些人他们也是会反映，就是说那个门条，冰箱的门条发黄或者是发霉发黑，这个时候漂白水也很好用哦，也非常非常好用。没有稀释过的漂白水直接把它喷在上面，直接把它喷在上面，先把门条刷洗干净，刷过洗干净之后，然后剩下洗不掉的那些污垢，黑的啦、黄的那一些，那一类的东西，你洗不掉了，但是你已经把门条原则上它的上面的灰尘油垢那就洗干净了之后，剩下的发黑发黄的那一类洗不掉的，你就直接给它喷这个漂白水，喷完之后，你就放着，不要把它擦掉哦。喷完之后就让它雕在上面这样子，可能1个晚上过后，你就会看到，它就会变白。那有一些比较状况比较严重的人，你可以用那个面纸，对，用我们一般家用的那种面纸、卫生纸那一类的，把它沾漂白水沾湿，然后把它敷在上面，就沾漂白水沾湿之后，然后把它敷在上面，然后隔天你再把那个沾湿的那个面纸、卫生纸把它拿掉之后，你就会看那个整个门条就会变得白，然后跟新的一样。大家可以试试看，提供大家这几个小方法。这个主要是这一个这个贴这个保温的这个隔绝温度保温的这个相当重要，因为很多新的冰箱全新的冰箱来，它就或多或少会有这样子的问题。那大家一直很困扰的就是找不到方法可以解决，然后以至于到最后它这个面部都会生锈，因为潮湿，长时间的潮湿，然后它就变成生锈。所以提供这个方法，让可以解决大家的困扰，就这个样子。影片我会上传到 YouTube， 大家有空的话可以上 YouTube 去看我的影片。好，就这个样子，谢谢，拜拜。